一点。图在哪？图。那等一下，我感觉他在海边。不在海边，不在海边，双十一或者木屋吧。没看见海边，没看见啊！我蛋疼，我不知道，我蛋没信号。我修茅厕去了。我先把那盘树拆了。我操！你大船拆树干嘛？我操！我毛茅屋的树都没拆。我感觉说了先知。借我动两下呗。等会儿借，等会儿借。先知上大船了，借我大动。行。先知大船抢我机子了，你懂我意思吗？这个树可以留给先知的，你可以这么理解。那我走。你可以直接散步，我建议你直接散步，我建议。我是抢你机子了。留个小洞给先自保了。那啥送他现在也能留。的这种。双十一23%，现在六个，哎，好像去茅屋了。海无心跳，海无心跳，海无心跳。我钻大洞跑路了。钻你吗？可能是加速还是加速加速九加速九加速九啊、哦、牛逼有鸟有鸟有鸟不不不打不到打不到打不过 OK 有小鸟的记得叫鸟调酒叫鸟调酒或者说手机调酒叫鸟没必要我觉得你小酒的话你就成半血了啊先提醒一波加速酒或者小酒你就是半血、哦、你的血量先提醒你哈你小酒的话就是半血了一刀死你小酒的话 OK 我不调了下一刀可以要鸟了我感觉下一刀也可以不要鸟盖到尿尿稳赢你不要的话也稳赢、啊、我这么跟你说吧我也想稳赢都是稳赢你随意这波建议你不要啊建议不要用面能秀开救你建议不要鸟就一波能压机好吧就一波压机了我操怎么在这里我操就一波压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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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就20%了，就剩20%积分，都是20%。我好好笑，你知道吧？他闪现砍我加速九，他本来想拉火墙，平定拿一刀，我不想给，我不想给你拿，我就加速九，加速九以后直接闪现砍我刀，贼好笑。嗯，他以为还是半血啊、哦？不是，我感觉半血是一回事，我感觉更好笑的是他很不爽，你凭什么加速啊？他妈的，老子不爽，我就要拿这一刀，然后闪现开了一刀，结果没机会了啊。没有机会再拿到了、啊，小游民去了，往大门冲。遗产是哪台？小门，这一台小门，小门，小门，拆什么？你给我搭大洞，给我搭大洞，我在大门，我在大门。大，你现在在大门是吧？对对对对对对。交了，交了技能，那你凭什么留人呢？你凭什么留人呢？靠小门，挂小门，啊不，挂海雾，这船船下、啊，我这信号，我钻洞的时候判断错了，你可以钻、啊，我肯定钻，我调出来，嗯，哎，哎，最高效率，孩子傻了呀，就这嘛，这年头得爱哭哭一。有个人还要秒杀佣兵、啊、结果佣兵不给他杀他以为他是伯仙呢见着见个佣兵感觉能调个半血啊这巧了他真是伯仙他真是伯仙
那飘个半截都飘不掉，我的天哪！还好吧？我的天哪！我后面溜的那个时间不要鸟，其实他半雪带鸟就也差不多。我在人荒，我也在人荒，双十一还是你人荒修呗，你人荒修呗。我修拉美去了。啊？我修拉美去了。哎，行。爱护鬼子，我要拆树，角落拆树。好像去海边了，好像去人皇小船那里，去木屋，人皇去木屋，你安全了，暂时再说吧。好像是木屋那里，你等会打到给佣兵。树要压着压着了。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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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直接给佣兵大洞了。对，给了，先着躲着呢。注意佣兵的信号，注意佣兵的信号，他不发消息就没事。发走。先只狗住了，我们偷点修。我可以看着，我可以帮你看着。我看不到。那还六小洛那边，你大门六小洛，别拆树。管我来了。你要六小洛吗？帮你拆树。不对，可以不用。OK， 行。慢踩，还慢的。双十一跟小船要动吗？要的话我给你留。我要酒吧，要不就双十一小船可以流动。我现在留了。OK， 长洞，机子这儿，长洞。哎，对，就这儿。小船就给你留个小船。小船有洞，有鸟。我操！小船有洞。溜着，风光光。这个鸟很牛逼，我来不及发消息了已经。哎，他管我啊？不，插树。他的。钻洞了。OK， 来抓我，我抓你。抓我吗？这。管你。还能瞧吗？这就好。加油！为上必胜。别上了，必胜！别上了啊！必胜，没错。赢了。其实我想发消息了，当时已经来不及了。然后那一瞬间我就裂开了。哎，幸亏他可以了。对，意识不错啊！现在我来不及发消息，我操！我当时就。进了他自己预判闪现了，预判到了，强，真不错。要是我先自己有这种意识，没有，其实是我也会盯一下，给不上无所谓，因为都还可以调酒啊。我也这么理解的。我是没空发消息了。一个小破船绕你一年，这有个火，哎，我这边想知道不让我去哪了。哎，现在在补小龙，那意识真不错，都知道我修的还行呢，直接补了，那真不错。忙呀，大概十秒钟，不，七秒钟，六秒，六，五秒，四，三，二，一，压好了，直接开，说开就开。嘿，真不错，不抓了，这么舒服啊。当时我想要鸟的，你说有洞，我当时在想要不要惩治鸟，然后后面想要鸟的时候，我操，来不及发消息了，妈的，然后专注于钻洞啊什么之类的走位，我操，没空发消息。不是，我也觉得那个洞钻上了的话，但是有个缺点，就是如果他不绕，他有个火还可以压迫我。我如果要鸟的话，我就可以钻进躲火吃石刀。小，那么你那咱们挺好。我能走，你们两个能走吗？逼佣兵走，你可以先走。我马上门开，可以走。好了，逼走了，先在倒大门边上。椅子都没坐过就赢了。